谢大家平安。今日读一段圣经，我唔知你若个人伫咧灵修读一段圣经有啥物意思？感觉无啥物特别的印象，啊，读到到尾啊嘛唔知咧读啥物。那要我亲像咱前有伫咧读马来第一章伫咧讲。阿比拉罕是伊赛伊赛生啊，讲啊，我是犹大的，甲伊的兄弟犹大的对他妈实生，法律师当当当，当当就是啥人生啥人。啊，今仔日是咧讲，对这石头，甲这这石的当当事，然后因起啥物，接续伊的，啥物人搁起啥，搁接续伊，搁啥物人搁起啥。因为当咱伫咧讲尼希米的时，主要尼希米的背景是。伊做一个狩猎奴才仔囝，然后伫波斯帝国王的身边，伫咧做酒政。一个真要紧是伊听着讲遐狩猎倒转去的犹太同胞伫亚撒冷的日子怎样过？原来伊听着一个风声，讲遐狩猎倒转去的同胞，因受着大的灾难。迄个伫耶路撒冷的中间，迄个耶路撒冷圣城城墙是有铁轨、城门，互对着铁去放火烧，安尼迄个安全规个拢破去，啊，袂安全。伊就咧想讲，我是啥人？现在我有机会伫王宫内面，伫王的身边，我会当扮演啥物角色？对我苦难的同胞，对迄个上帝的圣城，耶路撒冷迄个城墙，互人拆毁，城门互人放火烧。一个苦难的民族，苦难的同胞，苦难的城市，上帝的名是古咒，然后我会当创啥物？然后伊修行了了，大胆甲王讲伊的需要。当然，伫迄个过程有真侪跳舞的力，伫咧阻挡伊的手所做的工。但是伫第二章，咱顶一次第二章尾啊，尼比伊讲一句话真强，对遐个阻挡伊的人安尼讲：天顶的上帝必然予阮行通，阮做伊的奴仆的要起来去做。恁这些做毒的人，却伫耶路撒冷无分无权无纪念，啊，已经转去啊！伊嘛得到王对伊的支持，伊嘛已经呼喊这些同胞讲起来啊！咱三个来去做，互上帝的圣城耶路撒冷会当因为伫咱的手的去做的面，这个耶路撒冷城重新得到伊的平安。啊，第三章伫这个遮来讲到，啥人受分配，到位到到位的去做，到位到到位的去做。这个遮真要紧的一个是其次，还是独家？今年就输伫咧台是接续，啥人受分配去到到位，接续啥人要去到到位，接续啥人要去到到位，迄个接续。每一个人受安置了，伊完成伊的工，分别做成见了上帝，然后伊做到到位，接续有人搁伫遐，搁伫咧落去，伫咧接续，一个中间拢无起夹，一个中间拢接甲足好势，一个城上要紧就是咧建立伊内外固守安全内面的安全，啊只。一个阶段，一个阶段，每一个拢有人分担，拢有人受安排、受派，做到位到到位，然后伊边啊就是有人接线，搁对遐做甲真好势，伊去接，接甲规个城墙的四周围，拢有人安顿好势，真有完成。今日牧师甲咱三甲一个思考的这个题目，咱同心去做吧。有时在当时爱动心，若有两个人以上都爱求动心的代志，咱少年人也就是讲，哎呀，圣经有应允哦，人孤单一个唔好哦，都爱嫁阿哦，都爱娶某哦，两个比一个较有力哦，啊，
家己一个滚拢滚袂烧哦。所以讲，咱青年团是两个叫人爱结婚吼、哦。但是吼、哦，两个吼、哦，两个到有影滚比一个较烧。咱两个若冤家，一人顶一边的时吼，中迄个寒风搁较厉害。当时咧求同心，两个人以上都要注意啦。两个人以上，三个、五个、三十个、五十个、三百个、五百个，人若多，人都要注意这个同心的代志。你们讲阿门无？人若多，若无同心，比一个搁较清惨，对不对？一人要行一路，就亏去啦。一人行一边，一人注重一项，然后咱就拢失去。当时咧求同心，同心有要紧啊无？由于所以这少年人，咱唔甘心讲到三十啊也不结婚，三十八啊也不结婚，四十啊你也不结婚。哎呀，若无找着同心的哦，若无做医生。伊无结婚，甲真惨。你欲安怎伫上帝面前发挥你生命价值甲意义？迄个是你生命上大的关怀。你的生命伫上帝来，你的生命一生活过伫上帝基座伫伊的石画顶，然后你有甲伊同心无？你的生命有真正徛伫上帝的石画顶？然后得到伊的恩赐，甲上帝同心，然后骨来甲人同心。因为咱来手，若要做上帝工，才同心是讲，不管几个心，心内咧想的是同一个。不管恁要有几个人，恁几个人到尾来看是同一个方向，同一个目标。不管恁几个人，恁徛的基础是同款，即嘛是 from now on， 咱来徛伫遮。From now on， 咱两个要看，咱两个，咱都二十个，咱两百个，咱要咱徛伫遮，共同徛伫遮，要行共同的一个目标去。不管咱即久有偌济人，同心是一人一支嘴，是毋是？人多，安怎？好查。安尼帮做代志无？人多，嘴若多就。无法度通做代志啦。迄、那个水虽伫人虽然真多，但是阮逐个人所讲的同一句话，人虽然真多，阮即句心内的意向同一个，所以无论你对倒一个角度甲阮查，想要甲阮挑拨，无机会，因为阮心神一致，阮的立场一致，阮的目标一致，毋免别人创啥。你若要甲我叫，我就若见了我，即款的情形，我伫当伫咧热恋的青年的中间上明显，对不对？所以当伫咧热恋的青年吼、哦，我即下要请咱遮的爸母，你来看看你，你的囝甲人当咧接不过来吼，啊，你无啥赞成吼，你唔通故意去甲叫，你若叫伊，会哪安怎？你若要甲叫开，伊会安怎？木难行，我甲你讲。因为迄上明显，你会当伫遐学着啥物物件。那两个人同心的时，那二十个人同心的时，即、這个人若多，即、這、摆、個、问题上，即、這个暂时久会使，那久久长长，久久长长，不过同心就一寡真要紧的是啥？久久长长个真要紧，久久长长也搁会同心，一个是，你过去的这段的时间。你所做出来的物件，我有信任啊无？这么久长的一段时间，你所做出来的物件，有完成咱共同的契约、共同的目标，迄、那个成果出来啊无？若拢有，我哪看，我的心就哪开，我就哪得你的信心。我做到互你放心。你做到予我放心，然后咱两个就哪行人生的路就哪踏心，因为人多，咱有一句话讲人多安怎？
咱讲人多安那，人多话题多，安尼有法当做代志无？啊，咱嘛也搁讲人多好做代志，人多好做代志，甲人多话多，倒一边有法多通成就代志。人多好做好办事，人多好做代志。人多要好做代志，一项就是讲，咱的心意同款，咱的方向同款，咱的目标同款。人多，脚手多，然后一人出淡薄力，迄、那个就车咧走，迄、那个是同心斗阵出来，伫遐好代志，那是一个成就。但是人多话就多，啊，这是怯鬼。咱如果到尾要行做人多，话就多，还是人多，好办事，会到尾。人多，好办事。但不忙，咱是伫直直行对遮。这个嘛是先知，或者嘛是米斯迄个尼希米，伊甲这个人苦来了，苦来唔通过去，每一个时代拢需要。每一个时代都有伊的破缺，在咱的人生每一个阶段吼，咱的欠缺，欠缺无通惊，变作伫欠缺中间，咱会当做起做的代志，变作迄是变作你的故事。上惊就是伫欠缺中间，搁自我直直咱安尼拆毁，也是咱互伊迄个拆，哪话哪里哪里。咱讲，咱要同心三个起做，一个真要紧是，虽然咱的过去无同款，但是此后咱有同款的未来。两个一男一女，伫恁过去的家庭的背景拢无同款，恁有无同款的过去？但是恁若一旦要结婚的时，恁爱有啥物啊？爱有啥物？还有什么？同款的未来，咱有无？咱会使有无同款的过去？咱一定爱有什么啊？同款的未来，咱斗阵讲一下好唔好？虽然咱有无同款的过去，但是咱有同款的什么未来？搁一摆，虽然咱有无同款的过去，但是咱有同款的未来。就爱伫即款的基础下面，你才有法度同甲人斗阵快乐行头前的路。要讲阿弥陀佛。王老师，甲咱以后教会有同款的过去无？咱有同款的过去，但是今仔日咱既然斗阵啊，咱还有同款的未来无？哎，咱还有同款的未来。安尼斗阵才有法度同斗阵。我做恁的牧师也会快乐，恁做我的兄弟姊妹同工也会快乐，因为咱有共款的未来，对不对？来，咱搁一摆，咱虽然无共款的过去，但是咱有共款的未来。安尼，咱要三个，安尼，咱咧追求共款的未来。即个问题，咱共款的未来是啥物？就着咱开始伫咧食果。咱开始直直在咧架构，因为迄个悲惨的，你甲我的未来无同款去啦，你甲我的信心无去啊，那迄个要安怎？啊，伫这个家，你会看到你直直咧苦一挂人，直直我来，直直我来，但是你嘛在暗中会看一挂人。暗中伫咧阻挡，伫咧破坏，伊伫咧讲来啊，咱三个来去做，但是有一款力，伊啊伫咧拆毁，一般般啊阻挡迄个拆毁无伫咱的中间发生。咱的性命真正是真短暂、真宝贵，拢对上帝遐来。每一个性命有伊的目的，有伊的意义，有伊的功能。啊，咱要安怎样？咱要安怎样？予伊变做每一个生命拢是贡献性，
要帮忙一下他。来，我唔知你伫遐即个安尼起来，有清楚啊，无清楚。咱到底该今仔日即个真大事的经文，咱过来读一摆好无？会使啊，会使。来，咱伫第一章读到第四章，然后咱换页咯，大概有三页吧。咱到底慢慢啊读，预备来。城墙是这样重建起来的，大祭司以利亚时，和他的祭司同事们重建梁门，安好门扇，把它奉献了。他们又筑城墙，直到海楼和阿兰耶楼，把它奉献了。耶利哥人建造下一段，以利的儿子撒勒建造再下一段，哈西呢？
把你的任务完成，就奉献给上帝。最芳芳的这书，咱伫今仔日这段的经文里头，咱去看到这个真水真水的景象。好脆的声像，要安怎样完成中间的工？迄毋是靠一个领导者的意愿啊，尔。迄毋是靠少数人的热情啊，尔。意愿若是少数人，热情若是少数人，遐真紧的放弃。这个碎碎的，有人喊，有人回应，有人叫，有人行。然后，大家人欢喜，一领讲，这个我嘛要一份，迄、那个我嘛，阮家我嘛要一份。然后，老爸带囝，阿公带孙，因为你知影讲，这个要紧性无？咱偌济要紧的价值，老爸人生上要紧的物件，无谈到囝去。阿公阿嬷人生上要紧的，无谈到孙去。信用有要求无？传承上帝信用有要求无？也真要紧。咱不认为这个信用，人生不足以十之八九，人生拄着艰难，拄着陷阱，拄着阴忧，到处拢是，每一个阶段拢有。加在有这个信用，加在有这个上帝帮助咱，在艰苦中会当目屎拭一个搁行过。在万分的中间，目屎拭一个，讲咱着调整心意，重新过来。但是，搁倒转来回想，偌济时阵，咱家庭人已经失了上帝，失了甲上帝连接，失了这个信用的重视。老爸老母无传互囝，阿公阿嬷无传互孙。啊，伫这个家，才有一个时间。这个时间是家庭的人，大家人担当起来，一代一代，大家人担当起来，然后把这个物件看作真要紧。信用真要紧，请问语言有要紧啊无？语言有要紧啊无？有吼。但是老爸老母无甲咱的话传互囝子，所以认为真侪教会拢讲：哎呀，牧师你讲的台湾话，你讲的甲道理，阮听无啦，听无啦。是安怎咱家己的话煞听无？因为家己的话听无，咱出世就讲这款的话，啊，竟然咱家己的话煞家己听无，这世间哦，真少有这款的民族，你敢知？伫家己这块土地哦，伫家己的国家、家己的土地、家己的所在，讲咱的话，咱家己听无，咱的子孙听无。哎，这是一个，你伫世界其他的所在，几乎真少会当找到这款的所在。犹太人虽然因家破人亡，因灭亡千多年，因的子孙到这句拢也过了光阴的希腊文，因也过伫咧读希腊文的圣经，亡国的子民，因的话绝对无失落，因的话若无去，语言若无去，老爸老母、阿公阿嬷的价值就断去啊，这个拢是。别人要给咱的物件，因为伫这个家里看到到底这段圣经会当给咱什么款的启示？请问囡仔若要聪明，单独会晓讲一种语言较聪明，还是同时会当讲三种、五种的语言？讲哪侪语言的人哪聪明，还是哪武功？会晓讲哪侪语言的人哪巧，还是哪无巧？哪巧？所以，敢若会晓讲台湾话的囡仔，袂晓讲华语，袂晓讲英语，袂晓讲日语，安尼单独会晓讲一种呢，较无遐聪明。你爱互你的子孙一开始就爱讲两种的话、三种的话，同时互伊晓讲。因为讲哪侪语言的人，伊的气境哪好，信用真要紧。语言真要紧，家庭的家风真要紧。我想这个要安怎一代一代一个继承落去？
迄、那个个性，咱是个个性，水的一面。咱的信仰内面常常换新换新，迄、那个更新再造，迄、那个换新 renew， 迄个 renew 的意思是，的确要把咱的旧衫脱去，把咱歹的一面、旧的我脱去，然后直接咧穿耶稣基督，给咱新的活命。然后可以不断一代又一代地更新再造，更新再造。上要紧，咱抓着上帝了，然后咱也搁有一寡物件，也搁有咱的本质上的好，咱的地一代又一代地更新再造，新的灵地出来，新的文化地出来。所以，所有华兵因倒转来去耶路撒冷圣殿，你伫倒转来去一个破碎的。声唱，每一个时代的人有伊的使命感，无可能期待一个人把所有的代志拢做了。啊，伫这个家真要紧，咱要安怎样来啊，我伫遮爱甲咱来思考。咱有看见连迄、那个连一寡外国人，连一寡外国人也互因的热情感动，连外邦人嘛来参与这个城墙的建造。唔通袂记得一个背景，现在今仔日耶路撒冷的城墙残破不堪。是因为外邦入来吞打，入来拆毁，唔望犹太人恁迄个保护恁的城墙，只挂一卡，只挂一卡，然后外邦外族的人会当入来侵犯，入来抢，入来劫，入来抬，即马竟然对内部更新再造了后。内部的人大发热心，三个伫咧起造了，有一挂少数的外族的人，少数外邦的人，因起来伫咧跟犹太人斗起造，认命事工。由于伫起造圣会的过程的中间，伫信仰起造的过程的中间，有当时啊，你有去看到一挂无信耶稣的人。伊出来啦，比基督徒出搁较侪啊，有无？敢有？有啊！每一个时代拢有即款个事，即款无信耶稣个哦。伊伫咱伫个大发热心伫个做祈祷个过程个中间，连无信个人，伊拢欢喜甲咱斗相共。下早起，我落来下加添一杯咖啡，拄仔我伫伫啊咧添咖啡。也是第二第二嘞啊，两家比也是，我都看一个，唔是教会啦，伊去散步，行到咱的大门口，到咱的大门口，伊就伫遐真紧去，行一个迄，他怎么行过？唔是教会啦，行到咱教会，啊，全伫咧大门的中上中。真敬虔站嘞，站嘞。有真侪时阵，真侪时阵，教会外口的人，对教会是敬虔，对基督徒是羡慕的，对福音事工，伊有一份心。你今仔日你若你万事。你去看，就我们是个真侪 supporter， 真强的遐支持者，就拢唔是基督徒。今年我们是个顶个月年会无办三会，啊，这个才五十几桌嘛，哦，我们遐五十几桌伫遐，几乎基督徒就非常少数，遐出大钱的。只有拢毋是基督徒，因为出钱予咱基督徒去进行事工。但咱内部若有同心伫
有同心，有同一个心意，有同一个目标，同一个基础的时，真侪迷信者，你会看到，阮嘛要。我伫中心教会，我真感动。中心教会内底，我拄离开这个教会。教会的兄弟吼，无人要驶福音车，无人要驶福音车去载人。有一日，一个人，我伫周报写讲，好，即摆中心会已经决定讲，福音车因为无人通驶，无法度通出去接这个长辈啦。咱准备伫当时，若无人志愿要驶。福音车接人的代志就要结束，请大家家族准备做其他安排。我就无咧想，无拍算。迄礼拜的周间的查经了，有一个人走来讲：“牧师，若无人使吼，我志愿使。”结果这个志愿使，伊佫讲哦，牧师。你伫中心教会住偌久，我就使偌久。我毋忙你久长住落去，我久长使。甲中心讲个哦，你若走这样代志就无啊。结果你知影，这个志愿使福音车个是啥物人？你敢知？主祭个人，主祭个人，六礼拜透早。来西福音车去载人，再来教会做礼拜，互恁基督徒去敬拜恁的上帝。礼拜三，然后咱这群人有一个人固定甲伊拍电话，啊，阮已经礼拜三啦，阮搁等只甲迄个有一个聚会，啊，相连要搁唱歌要创啥 ？OK， 好，阮搁差十分钟会刷，然后迄个十分钟到位，搁甲只个人去西搁上帝。送到因的厝，一个主祭人。你搬厝，我要对中心搬来到这，一个主祭人，你嘛倒搬，我一个凌晨个动脉外，因对一楼搬去到七楼，那个主祭人是中间的一个，由于。唔通看轻外口人，有当时啊，因伫因的信仰内面真敬虔、真虔诚，然后因答应啥代志，伫因的信仰，我已经应啦。我不敢安怎样，我就要甲做好。咱真侪基督徒，若有细意。咱伫咱的身躯有真侪名称、职分，然后咱常常忽略咱的身份，咱常常无完成所托，连到外口人所做的，互咱安怎？哎呀，你都懂。所以，我咯，咱教会哦，咧中心教会阁真出名，一般只个长辈哦，还是长进哦。常常甲这个主祭人讲：“哎呦，某人，你都这么，你都这么好，你这么好人，这么贴心，你都爱来信耶稣才会得救啦。你都欠这个来教会洗礼，信耶稣，这你若来洗礼信耶稣，你就会得救啦。我拜托你讲好，卖叫人来信耶稣讲好，卖叫人来洗礼讲好。那洗礼了后，亲像你拢叫袂行。”不如咱徛伫外口远远的所在，伫咧羡慕恁基督徒，因为恁的道理拢咧讲三件和睦。人到远远也会羡慕恁的道理。我惊到人几百了后，看到，变作甲咱拢共款。基督徒需要外来的刺激。因为我若看到一挂无信耶稣的人，因伫婚姻的内面，遐尼忍耐，遐尼担心，遐尼虽然话题咧真
压抑的下面人，伊也阁真认真、真谦卑、真顺服、真我爱有真侪基督徒，咱不如。因今仔咱咧讲的是同心。即个这也阁有一段，你若有圣经，你摕起来看，真感动的一个第五章。第五章，我伫顶面迄个。他的是现代的本，现代的本较清楚，科学本较袂遐尼清楚。啊，拄只电话机的，拄只第五章。接续伊的是提高那人修理，总是因的贵族无担当因的厝的工，因的贵族无担当因的厝的工。提高啊，提高啊人，嘛不是犹太人哦，外围的人。即个外围的人伫咧斗气，讲因的贵族，因的领袖。那即、這个迄、這个现代日本讲，因的领袖无信任，无爱独当派当互伊。意思是讲，因即个外邦的人不济，但是因的领导者。因为对伊无信心，无爱将工交给伊做。虽然有人，这领导者犹太的领导者对这个提高那人、提高阿人无信心，但是这群人哦，伊完成伊所命用的部分。别人对我无信心，我不。虽然恁犹太人对我有一寡无共我的看法，我恁这个工我要认领，我要认领，你搁怪我冤。阮就是要，因为阮嘛是要做五万上一个献予恁的上帝，因为因唔能把认领来工做了。二十七章，搁接续。是提高啊人，搁修建另外一段。提高啊人，搁修建另外一段。原本伊要认领的时，面顶的领导者都对伊无信心。一群原本无予领导者信心的人，竟然因家第一份工作、第一段做了，因搁加认领另外一段。我最后看。要注意一项，我去到中心教会时的初期，我若有一挂现今的中职甲牧师，无一挂人吼，无人，这个教会因若有要甲你讲要做啥物教会工吼，唔通嘿，拜托唔通嘿，因即个过去拢伫教会内面出真大个问题，唔通嘿，我若有人交代。这个袂使，这个袂使变。然后我去到遐的时，我先安顿内部，然后我内部安顿了，我开始心拍甲开，我来看一下。我才发觉，一挂当内部的人伫派对拢无咧做的时，我阁甲这个偷偷啊，某人，你来做这个工刚好，好啊，老师，你叫我就行，迄项代志做，甲我照样来做。迄项代志，无人你来做这项，好。奇怪，这个人当时我来的时候，无人交代我。不是，你这款的袂使哦。啥人要来创啥，你唔通啊？伫遮我看到类似的现象，提高啊人。因本来是你若讲贵族领导者，对因无信心，怀疑。但是，因若干若第一段做了，因搁有家己搁加做。哎呀，你看见伫咧修建即个亚罗萨林圣城，领导者这时候这些同事因认真照期间，然后因作群的内面一个家庭一个家庭一个家庭照分配，一个宗族大人照分配一段一段，大人拢去，然后伫遮看到一挂一趣味。予人无信心的，后来做了又变作更加好。逐个人要安怎甲这个信仰、信心冲出来？
因为伫每一个时代，咱拢有一挂破壳；每一个时代，咱拢有一挂需要；每一个时代，咱拢有一挂梦。但是，咱人生的梦无一定拢会咱完成。伫到起做教会历史的中间，咱嘛想讲哇，教会应该要安怎？但是，咱都有一挂破壳。但是，毋是讲每一个时代、每一个牧师来，咱拢有法通做成遐个工，毋是。但是，嘛有一挂机会来。机会来就是讲，有一个亲，若有亲像你，你即款的人起来，然后嘛，还有迄款的，迄款的会长起来回应讲，是啦，要去做，我欢喜，是啦，我欢喜，我的家庭，我的家族，我个人，我欢喜，一人一角，一人一角，大家来认领。然后底下佫有一挂破嘴的，一挂遐的无应该，因嘛拢直直进来，无论是外邦的还是过去，互人无信心的。这个才我看见真水啦！唔将伊牧师到伊年老，直直老，咱台湾就输一句话。然后一句英语，咱到底读一下吼 ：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团结，咱就徛在；分离，咱就倒去。团结。咱就徛在，不管别人安怎甲咱笑，安怎甲咱请，上要紧是你来无团结啊无，你有同心啊无？因为咱后礼拜新的执事十二位就要上任，毋嘛咱拢来同款，一人任领一人时间，一人任领一个时间，然后这执事甲你家己的受托完成了后，甲其他人直直做连接。所以这个长老，这个部分的长老，就是让这个执事所做，咱直直做，真做连接。我所嘛在咧期待，咱对礼拜的第一个时间，哦，对吟诗阿乐到每一个，拢连接 link。哪一讲，我是啊，什么人做对一段对一段，每一段拢连接到真好势，然后让咱所有来的参加礼拜的人。让人感觉哇，这礼拜好水，有到这个我坐伫遮很舒服，这个逐礼拜的礼拜就是一个真享受。然后伫遮领受圣经给咱的启示，然后倒转去就照安尼去行。咱会当往这个方向来努力啊，无？会当啊，无？团结，咱就安怎？徛在。训练，咱就安怎倒去？来，咱斗阵讲一下，好无？团结，咱就徛在；训练，咱就倒去。英语嘞 ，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唔忙，咱若真正会当同心徛在，魔鬼撒旦要来掐咱，无可能。即个无同心的人，要安怎掐咱？重要紧，咱咧真正爱连接伫上帝，互咱的即个圣旨内面。你的生命是有创造，是有目标，是为着要来生甲参与伫创造、伫起造。伫咱的中间，毋忘咱无闲杂人，咱毋忘咱逐个人，你若一摆伫教会，啊，我忘即摆你逐摆若一摆吼，若看到迄个架仔内面。信息圣经，有当时个圣经安尼，啊有当时个你看到信息也是圣经倒头下有啊。你若看到的是你怎行对边仔过，还是你会出一个手甲过？拜托大个人出一个手甲，应该有诶，甲过哦，顶过。安尼好无？因为这是咱嘛是咧去做这个教会，人来到咱这个家拢伫咧看，看这间教会。所以逐摆咱你若入来到门口，看到遐个纸。风车会歪去，你拢甲捡着，因为咱拢爱注意往外口的人入来，大个人入来看到咱教会是很有规矩的，土口垃圾东西捡着，因为咱遮垃圾人足济，你嘛家己若要离开的时候，拢甲所有不应该的物件拢带走。我想咱教会，咱第一楼迄个教会厅遐，你若用了，会记得三块椅啊、四块椅拢甲捡好。你莫离开了后，桌顶咧食咖啡啦，食饼，咖啡哦，咧饼哦，咧食，
弄完到尾啊，弄完难看呐。我想来人挂挂啦，挂挂啦，会咱有感恩的心，予后壁要用的人，莫予输甲人咧找讲，来来来来来来，有代志人要找，越做就手越紧，哎，我们会使念家咧。哎呀，较歹啦，较歹啦，嘿嘿，小花出一个手，予咱的教会随时感觉，哎呦，这教会太好了。教会需要一群人，三个同心，三个齐做，咱一定要搁较水的未来行。虽然咱无有同款的，所以我们要，阿奶，你句话要安怎讲？虽然我们的过去怎么样不一样，但是我们有相同的未来。虽然我们的过去不一样，但是我们有相同的未来。我爱你这款的，你甲我有同款的未来啊无？若有，咱就爱同心，迄个同款的未来就会诞生。三个来祈祷，我感谢主上帝恩典，予阮三个伫遮真侪。在基督的厝内，一家人，在上帝的圣所的内面，阮拢是平平兄弟姊妹，阮会同心去做一个上帝的家庭。感谢你，而且是听，只有听，无有怨恨，只有同心，无有三心两意，只有彼此帮助、去做安慰，无彼此拆毁背叛。我真正恳求你，真正我来当常常伫圣经甲圣神的讲话下面，我家己的性命伫成长，亲像基督耶稣。我感谢你，听我的祈祷，接纳我的敬拜，予我真正一人一角完成所托付的工。每一个人拢是一个正面的贡献者，无一个是闲杂人。感恩祈祷，告诉圣灵。